相信很多人都听说过法蒂玛预言。法蒂玛事件是发生在上个世纪葡萄牙的一起圣母显灵事件，曾有多达7万人目睹圣母现身。除此之外，还有3个牧童亲耳听到圣母的预言。那么法蒂玛的预言是什么？这些预言的准确性又如何呢？信仰从人类诞生之初便已存在。在原始时代，由于自然力和自然物的多样性，人们还不能独立地支配自然力，对自然界充满幻想和憧憬。在这样的情况下，各部落间找到了属于自己的图腾形象，他们有的是动物，有的是植物，还有的是自己的祖先。但随着人类思想不断进化，原始图腾已不能满足精神上的需求，于是人们开始对虚无的上帝、真主、佛祖等顶礼膜拜，宗教也由此产生。基督教作为三大教派之一，对人类文明产生了深远影响。而基督宗教人物耶稣和其生母圣母玛利亚，更是教徒们尊敬和爱戴的对象。在葡萄牙有一个名叫法蒂玛的小镇，这里常住人口不到10000人，但是1917年这里发生了一起震惊世界的圣母显灵事件，一时间这座默默无闻的小镇一夜之间声名鹊起。事情还要从3个牧童说起。1917年5月13日，葡萄牙法蒂玛的小镇上有3个小牧童，他们分别是10岁的露西以及8岁的表弟西斯科和7岁的表妹哈辛塔。他们出生于普通人家，但却拥有对宗教所特具的虔诚。这天，3个人正在山上放羊时，羊群却发生了异常现象，站在那儿一动不动，赶也赶不走。3人面面相觑，有些摸不着头脑。就在这时，天上砰的一声发出了一道亮光，从这道亮光里走出了一位女子，这也是圣母第一次显现。女子身穿一件雪白的衣裳，周身充满光辉，十分温柔地对3个孩子说：你们不要害怕，我是从天上来的，从现在开始一直持续6个月，你们于每月的13日在同样的时间来到这里，到时候我会告诉你们我是谁，需要你们做什么。说完，圣母就消失不见了。3个牧童惊诧的同时也特别兴奋，直呼见到神了，并且3人相约回去的时候不会将此事告诉任何人。但年龄最小的哈辛塔还是没有忍住，将事情告诉给了自己的爸爸妈妈。让一个年龄不足10岁的小孩的话，谁又会相信呢？随着消息不断传开，越来越多诋毁的声音四处沸腾。4月13日，3个孩子再次来到相约的地点，在他们的身后还跟随着几10个大人。正午时分，天色突然暗淡，圣母如约而至。圣母和3个孩童交谈了10多分钟后便再次消失了。然而周围的大人只看到孩子们在说话，却听不到任何声音。但人们可以确定的是，他们都感受到了周围有异常的气场。就这样，事情越传越大，最后传到了罗马教廷那里。教廷认为他们在散播谣言。为了制止这些人心言论的进一步扩散，罗马教廷将这3个牧童关进了监狱，故意让他们错过与圣母约见的时间。但迫于舆论的压力，又因为没有证据，最终又把3个牧童放了出来。10月13日，3个牧童再次来到相约的地点，而此次围观的人数足足有7万人。据说当时的围观者都目睹了惊险的一幕。这一次圣母在显现前，天空本来是乌云密布，下着大雨，然而在快要到会面时间的时候，天上乌云散开，瞬间晴空万里。此时圣母给3个牧童展示了可怕的战争场面，并告诉他们，我现在说的话你们可以转告给其他人。圣母说，我是圣母玛利亚，请你们在和我相见的地方修建一个大教堂，并且每天诵唱玫瑰经，为世人祈祷和平，不要让神担负更多的苦难。
你们的战争很快就会结束。除此之外，圣母还单独给年龄最大的露西展示了一个预言画面，这个预言也是法蒂玛预言中最重要的第三个预言，并告诉露西，你不能将这个预言画面告诉给其他人，等我告诉你可以说的时候，你才能将这个消息公之于众。圣母要传达完之后，便向众人说了一句看太阳，于是周围的几万人纷纷抬头望向太阳，这时太阳不停地转动，发射出神奇的光彩，众人看到如此玄妙的景象，都慌张地跪在地上祈祷。太阳越转越快，并开始不停地抖动，笔直地冲着人群砸了过去。然而就在大家感觉太阳快要砸向地面时，它又立马回归原位，随后圣母也消失不见。紧接着这个怪异现象就登上了各大头条，成为了当时影响最大的一件事。但罗马教廷却对外声称，法蒂玛事件的见证者大多都是教徒，因此所谓玫瑰圣母法蒂亚及其所传递的让人们忏悔的信息，都是因宗教的狂热和集体幻觉所导致的。但少数人出现的幻觉还能解释，可多达7万人的集体梦幻未免有些过于牵强了。很快，三个牧童和圣母的故事就传播开来，人相信，自然也有人不信。但随着前两个预言成功应验，人们也开始把目光聚集到只有露西一个人知道的第三个预言上。而这时又发生了一件让大家不可思议的事情。早在三个牧童和圣母初次见面时，他们就曾恳求圣母把他们三人一同带走，但圣母却对年龄最大的露西说，你不能走，你需要留在世间帮我传话，之后我会把你的弟弟妹妹带走。然而两年之后，这件事情真的应验了，露西的弟弟妹妹因病去世，而露西也成了法蒂玛事件中唯一存活于世的人。那么圣母究竟预言了哪些事？首先，第一个预言就是，如果世人积极诵读玫瑰经的话，战争就会很快结束，而这一事件也应验了。在圣母出现后的第二年，一战真的结束了，并且越来越多的人从一开始的不信奉宗教到开始加入教廷。第二个预言就是二战的爆发，时间就是在第257日教皇上任期间。圣母预言，如果人们还是不停止冒犯天主，更糟的一个会在庇护11世的任内发生。当你见到夜晚被不知名的光所照亮，这就是上帝将因罪恶惩罚世界的重大征兆，方式是战争、饥荒和对教会与教宗的迫害。而这一预言最终也被应验。至于第三个预言，也是人们最好奇的，但这一预言只有露西一人知道。几十年后的一天，圣母再次出现并告诉露西有关第三个预言，你现在可以说了，但是只能告诉教皇。于是露西便将第三个预言写在纸上交给教皇，据说当时的教皇看完这个预言后直接晕了过去，之后就宣布第三个预言不得公开。但迫于外界的压力，罗马教皇还是公开了预言。教皇宣称的第三个预言是，罗马教皇和各个教会会被暗杀。但这一预言公开后，民众都不相信，因为圣母之前的两个预言都和全球人民有关，而现在所谓的第三预言只是和教廷有关的小事件。更出人意料的是，教皇公开预言后，92岁的露西表示，这并不是我告诉给教皇的第三预言。2001年93岁高龄的露西离开人世，临终前露西留下一句话，地球将被跳跃的太阳吞噬，而这句话也引起了人们的热议。民众都猜测露西的这句话才是真正的第三预言，因为这句话和圣母的前两个预言也更贴切。有人认为这预言说的是第三次世界大战，也有人说是核武器，更有人说是世界末日，但更有人认为圣母显现其实是 UFO， 说得更准确一些，可能就是一个外星人的飞行器，并在查阅1917年10月13日
也就是7万人共同目击怪异现象的那一天，世界各地的天文台都没有在空中捕捉到任何一点异常现象，所以说这件事可能只是发生在特定的区域内。除了当时在法蒂玛小镇的7万人之外，地球上没有其他人看到异常的太阳。但不管真相如何，从这三个预言可以看出，他希望人类结束战争，倡导和平。硝烟就像一个恶魔，给无辜的人带来了痛苦和恐惧。只有世界和平，人们才能过上安宁生活，只有停止战争，世界才会有爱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